十号是吧？好，气体纸钞机，找好这三样东西：纸钞机、纸巾、湿布。OK， 把这个东西打开。让湿布，拿着湿布擦这个地方。然后还有就是这两个孔，这两个孔，这里有两个也是透明的，要把它擦干净。OK， 然后接下来的话就是这一排。这个地方，然后就这样子，这一边的话底下你擦不了了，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是说把这个东西这个样子搬出来，这里把这个地方擦干净，这个地方擦干净啊，那这个地方擦干净，这个地方擦干净，这个地方擦干净。现在擦完了以后就相当于是说有点水汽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要把水汽给吸干净，就是拿纸巾把这个水汽给吃干净啊。因为如果说这个地方有那些泥啊什么东西吃在这里，你没有带水的东西，水汽的一种东西去擦，你是擦不掉的。所以说你要有点干湿干湿的布要去擦，擦完了以后用纸巾把水给吸掉，再把这个东西装回去。这个样子，这里有个半圆，这里有个半圆，打到垂直的位置，这样削下去就 OK 了。然后把这个扣子重新装回去，好，这就装好了。装好了以后，把这个盖子重新装回去，这就清理完毕。OK。